水洗插线板，视频晒团购券，为什么世界上的伟人越来越多？网上天天捡素材，开塞露加无糖茶，完美迎合了一些健身人士懒得动又想瘦的特点。开塞露从来也没想到有一天能走正门，下面用的东西走上面，急功近利的下场就是进医院。一个女生听信儿号召去买，上吐下泻，折腾整晚。5个女生挤一辆共享单车，严重超载。去年5个男生同城，1个敢骑，4个敢坐。热心网友举报后，他们和交警站一排。今年的更是极限挑战，6人同骑一车，不过因为是未成年，只认错没拘几天。2轮的玩超重的，纯粹是在作死的边缘。行驶途中，副驾驶的人探出身子拍跨海大桥，1个举报，交警处理快，司机扣了3分，罚款150元。博主车停路边，来了几个人才，男子看不惯，其中1个壮汉拳打脚踢加踹，忽略了司机哨兵模式已开。当视频摆在眼前，始作俑者乖乖赔钱2100块。比起车的损坏，更怕精神污染。男子为了表白成功，求爱准备半年，公共场合对着女生双膝表白，眼看对方没答应，小哥使出极端手段，撒泼打滚。如此震惊的场面，自然引来了周围的顾客围观，没人能够忍住不拍。同样的示爱，常见手段是桃心蜡烛、鲜花，或者吃个西餐，送个项链、手链，循序渐进表达喜欢。换视频中的主人公别出心裁，举着香蕉一串，拒绝了双脚摩擦地面，还嚷嚷你不答应我不选。紧接着换个方式，拎一条鸡 bro 的膝盖亲吻地板很熟练，接二连三的声声告白，仇人看到也心软，债主见了倒贴钱，场面不亚于被跟踪狂纠缠。高情商表白，低情商心理阴霾，全程皱着眉头看完，很适合 Papi 酱的那个 BGM。世间迷惑行为大赏轮番上演，新买的锅涂层用磨光机去跳，说他的愚钝呢，知道重金属对人体有害，夸他聪明，整锅最值钱的部分已磨成了一片白。自相矛盾的不止他，还有这位老板。一个女装老板立了个招牌，写非会员请勿进入。问题来了，不能进怎么充会员？形成闭环。难道会员都是站在门外办？想做服装界的山姆，但市场可不会惯。网友锐评：老三最喜欢的店。看来老板的自述，开个小店挣点零花钱都能接受我的坏脾气，就这态度谁会乐意来？更精彩的往水边看，海水洗车。小伙喜提新座驾，想省钱开到海边去洗，结果车辆深陷沙滩。他不知道还没完，即将迎来的生锈底盘，而且海水会腐蚀汽车里的一些部件，省了20元赔了20万。聪明反被聪明误，离海边近的绞尽脑汁想怎么远离海岸线防锈，外地的居然白嫖用海水洗车，真是人才。观潮更是见证了物种的多样性。泥土色的浪正面袭来，哥们临危不乱拿起手机留念，另一位哥们呢直接勇敢的跳下去看，正想亲近大自然。7月中旬，云南昭通一个露营地，上一秒潜水嬉戏，下一秒涨水快，好几辆车深陷。毫无野外经验的城巴佬扎堆玩户外，忽略野外山洪风险，好在都成功被救。老话常说，福不入山，终不涉水。9人结伴勇闯福建刺刀峡谷，事前好心人提醒会下雨，组织者不以为然，说出了那句经典发言：只看天气预报的话，你都不要出门了。No 做 No die， 以5人溺亡的代价让其他闯入者们引以为戒。这个未开发的峡谷经常被人光顾，短视频因为滤镜加持显得特别鲜，拍照呢既能出片，同时还能体验冒险。明明窄道只能侧身过的一线天，去的队伍中新手老手都透露着天真，出片变出殡，出事儿群聊秒解散。海水洗车省小钱，秀穿底盘亏万钱，无知观潮戏山洪，野外送命不自知。刺刀峡谷不听劝，5人溺亡魂归天，鱼盲作死天下线，奇葩乱象天天见。